大家好，这里是合众诚品商学院出品的百度野流系列课程。这节课主要讲解文章配图制作及批量修改 MD5。之前的课程我们讲过关键词、标题、软文等课程啊。那么这一节课主要讲解一下发布文章时需要的图片。为什么单独设置一节图片的课程呢？因为我觉得图片每个人做的实在是差别太大了啊。其实现在的人呢，相对来说比较浮躁啊。据数据分析啊，一篇文章打开时间停留率很少啊，同样也很少有人把一篇文章从头看到尾的。所以把心思用在软文上呢，还不如在图片上多用一些心啊。其实图片在软文当中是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的啊，因为现在的人啊，几乎都是不看软文啊，就是看个开头而已。然后剩下的呢，就是看图片，啊，所以图片一定要吸引人一些啊，吸引人的图片插入到这个文章中啊，可读性才更强，啊，图文并茂呢，才能更吸引客户添加啊。但是每个行业不同啊，展示的内容也不同，啊，那我们应该去借鉴一下什么样的图片才算是比较吸引人的呢？那么同行是最好的老师啊，我们去借鉴一下啊。就比如说啊，我们是做麦吉利吧，啊，对吧？我们是做麦吉利啊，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对吧？一些百度竞价，是吧？啊，先看一下这些人都是怎么做的啊，因为做百度竞价的，他们都是一个单页面，啊，肯定是把最好最吸引人的这个图片展示给客户的啊，所以非常值得我们借鉴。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就是这样的一个单页面。啊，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很精美的图片，然后包括一些话术，对吧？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图片啊，什么跳槽不跳槽，对吧？学生党自由啊，然后宝妈养成记是吧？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啊，这个品牌理念，对吧？这张图是非常吸引人，对吧？然后手把手扶持代理小白，对吧？然后就是他的一些实验室，然后一些研发人员。对吧？产品研发区的啊，包括仪器的一些展示，啊，线下实体店，对吧？然后还有一些团队的一些截图，啊，然后还往下现场发货，对吧？然后效果对比，对吧？啊，这都是比较吸引人的啊。然后我们可以借鉴它的一个形式来做，对吧？然后百度上有很多我们可以借鉴的啊，比如说减肥产品啊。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些百度竞价的，对吧？他们就是做单页嘛，然后一般这种，他点击一条也是比较贵的，对吧？所以他们肯定是在内容上是做大量的一个优化，对吧？啊，尽可能的让内容去吸引人，对吧？要不然你花这么大的价钱去做百度竞价，那如果你内容上吸引不到客户的话，那么你的广告费可能就白花了，对不对？所以一般这些竞价做的这个图文都是比较吸引人的啊。然后我们点开看一下，啊，像这样的一个形式，对吧？一些图片，啊，好，可以看一下一些优势，啊，然后减肥5大要素，啊，然后包括它的一些证书，啊，检测报告、许可证。啊，然后还有一些药监局的相关的一些资质啊，然后一些权重网站的一些报道，对吧？啊，这都是非常吸引人的然后包括它的一个介绍然后一些对比图，对吧？它的图片也是吸引人的然后我们都可以借鉴一下然后还可以点开。对吧？这都有很多的这个图片就是说什么意思呢？你就去借鉴一下你的同行去做就可以了你是做什么品牌的？你可以根据你的这个品牌词进行搜索，对吧？那你是做这个减肥的，那你就去多搜索一些减肥方面的一些词，对吧？他们的一些素材都可以拿来用，对吧？你觉得哪个好看？对吧？那你就可以下载下来，然后用美图秀秀进行这个剪切就可以了，然后就可以当做自己的图片来用了，是吧？所以这个也很简单，也没有什么可讲的
然后我们继续往下。首先我们看一下文章配图图片来源。如果你是微商，你的团队或者公司会提供一些宣传海报尽可能的去多收集一些团队能为你提供的这些图片素材。因为一些做微商的话呢，团队都是有一些由美工进行设计比较精美的一些宣传图、海报图拿来用的另外呢，你还可以弄一些实拍的产品图片最好是你自己拿产品实拍，对吧？这样目标客户的可信度会更高。同时呢，也可以利用这个必应搜图功能进行关键词查找图片这里实操一下，搜索必应这是一个微软的一个搜索引擎必应，然后这个官方点开那为什么使用必应图片而不是用百度图片呢？那是因为百度图片搜索出来的这个图分辨率太低，质量参差不齐所以还是这个必应图片质量好一些。我们可以根据关键词进行搜索那我们来搜索一下比如说我们搜索麦吉利，然后点击这里图片。然后就可以看到有很多的这种图片，然后我们可以点开然后如果我们觉得这张图片不错的话那我们可以点右键，然后图片另存为，然后保存到你的桌面上就可以了就这么简单然后我们可以继续往下找，对吧？图片有很多然后我们可以根据关键词进行查找，对吧？比如说护肤品。有很多很多的这种图片素材，对吧？只要是你觉得有用的话，那你就可以下载下来留着使用就可以了所以大家使用这个必应的这个图片功能去根据关键词去收集一些图片就可以了。然后我们接着往下文章中配什么图最好这里有几个技巧其实做引流的用途呢，千篇一律无非就是这几种首先呢，就是这个引流暴击图这种图片的目的呢，就是为了让你的目标代理看到你很牛可以分享很多的这种引流方法给他们。其实代理担心的无非就是做了代理以后能不能有客源能不能赚到钱，对吧？所以你要展示给他看。然后就是产品反馈图目的就是打消消费者疑虑让产品信任度更高然后就是赚钱图和发货图原理跟这个引流暴击图是一样目的就是为了让你的这个代理看到你做这个很赚钱让别人也跟着做嘛，对吧？然后就是公司宣传图一般有的公司做的宣传图是很美的很漂亮的很吸引人所以可以拿来直接使用就可以然后就是效果对比图有的产品可能是有这种使用前后的一个对比比如护肤品和减肥这样对比是比较明显的这种图我们可以拿来用一般客户也是非常愿意看到的然后就是各类奖项及证书一些产品都是有一些证书及各类优势的这样的图呢，往往给客户感觉更加专业，然后产品信任度更强然后就是我们可以去通过淘宝网去搜索通过淘宝搜索同行的一个产品，然后去扒图淘宝就不用说了吧，对吧？大家都会买东西是吧？然后宝贝详情里面有很多图，大家可以扒下来使用然后就是各大 APP 上面去搜索是吧？就是搜索图片的地方简直太多了比如说这个百度，然后必应然后就是微博小红书等等都是可以收集到图片的最后呢就是自己配图如果你有 PS 功底的话呢，也可以去千图网、泥图网下载这个图片的模板。然后自己去添加文字就可以了也是非常简单的。总之就是换位思考，什么图片比较吸引人，你就用什么图片就可以了然后继续
广告图制作的方法呢，我们这里推荐美图秀秀无非就是组个图嘛，对吧？然后加个微信水印嘛，对吧？用啥都是一样的这个就演示一下吧。这就是一个美图秀秀就是说，用这个图片嘛，对吧？然后往里一拖，然后图片就进来了，对不对？然后我们可以添加水印嘛，对吧？直接写文字，对吧？输入文字，然后微信多少，对吧？然后调整好颜色，对吧？然后加个阴影或者是加个描边对吧？然后调整好大小，对吧？放在哪里你觉得合适，你就放在哪里。然后修改一下尺寸比如说550，对吧？然后确定啊，然后就保存就可以了，就这么简单然后就是拼图功能嘛，对吧？拼图功能一般我们用这种模板拼嘛，你可以选择就是你喜欢的这种模板，对吧？然后比较适合你图片大小尺寸的这个模板，然后选择一个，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图片导入进来，对吧？比如说然后我们可以调整它的位置，对吧？这样的话就可以了，对吧？然后你觉得合适的话就确定，然后加上水印，对吧？就可以了，就这么简单一般的话都会使用美图秀秀的所以这里也就不讲了然后这里给大家讲解一下这个批量处理图片的一个方式这里推荐这个美图秀秀 P 处理就是这个 P 处理的一个软件这个怎么去操作呢？就是使用批量的，对吧？比如说你有几千张图片，对吧？你不能一个一个去添加水印吧，对吧？这样会很麻烦，是不是？那我们就把这个图片保存到一个文件夹里然后我这里给大家做演示，就用4张就无论是多少张都是可以的就是批量的，对吧？批量去处理的，然后添加文件夹，然后选择你的这个图片就可以了。然后这时候图片就进来了，对吧？那我们可以有2种方式第一种方式就是加水印，然后我们可以做这种像我这样的，对吧？透明背景的一个偏记格式的一个水印，对吧？然后可以加进去，然后水印上传到这个位置，对吧？然后调整好这个位置就可以了比如说我放在这里，然后给它放大一些或者是放在这上方然后就可以了你发现每个图片的这个位置都有我们的水印，对吧？然后我们摁确定，然后保存就可以了。这个时候就保存完了然后打开文件夹，我们看一下图片的效果。这个时候就是图片我们批量去处理完了这个软件是非常方便的就适合那种就是多张图片一起去处理的，而且处理的速度也是非常快的可以看到都有然后这个尺寸调整好有的它可能就是在图片的外面了每个图片的尺寸是不一样到时候你最好就准备一些图，对吧？然后给它调整一个合适的尺寸就可以了然后这就是一个添加水印的方式。然后呢，第2种方式就是添加文字就跟刚才我们实操的单张图片加文字的那个
效果是一样的啊，但是这个是批量啊。比如说我们添加文字，对吧？然后留上我们的微信。啊，然后我们可以选择字体，啊，然后你喜欢哪个字体你就留哪个字体啊，啊，比如长城黑，对吧？然后字体它就变了，然后你可以调整大小，然后文字就变大了，然后我们可以调整颜色，啊，然后阴影或者粗体都可以啊，然后根据自己的喜好去调，然后放到合适的位置。啊，你觉得哪里合适你就放哪啊，我这里就是做演示，然后确定，啊，然后你发现每张图片这里都有你的水印啊，一个道理啊，然后保存，啊，然后图片就出来了，啊，可以看到啊，都是批量去处理的啊，你有几百张、几千张都可以啊，都是可以用这个软件去进行一个批量处理、添加水印的啊。然后我们将软件关掉即可啊，我们继续往下。然后就是配图细节及一些注意事项啊。首先看第一个啊，图片大小一定要在250KB 以内啊，因为图片太大呢会影响打开速度，啊，图片太大也不利于百度收录啊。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图片宽度在550以下，啊，高度的话是不限制的啊，也就是说你用美图秀秀修改图片尺寸的时候呢，你就在宽度那个位置调整550就可以了，至于它的高度是多少是无所谓的啊。然后就是文章配图2到5张即可啊，太多的话是影响打开速度的啊。然后同一张图片不要重复的使用多次啊，而且在一个平台内啊，尽量不要使用重复的一张图片，去操作。这个怎么理解呢？啊，因为每个图片都有自己独特的 MD5 码，啊，就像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身份证号是一样的。啊，那么当百度收录了你这张图片了以后呢，那你再重复多次的去使用的话，那百度收录的几率就很小了，对吧？因为它定义你这个东西是重复的，是垃圾的，对吧？特别大量的时候就会认定你这个东西是垃圾，啊，所以这就导致，你发布很多条数都不收录的一个原因啊，就跟文章重复使用多次是一个道理的。啊，那么怎么办呢？我们需要批量修改这个 MD5 码啊，这样重复使用的话，我们就没有任何问题了。然后带大家实操一下。首先我们要借助一款软件啊，这个软件就叫批量修改图片 MD5 码啊，这个软件会给到大家。然后呢，我们需要在这个这个删掉啊先。然后我们准备好的一个图片，对吧？我们可以给它批量，对吧？复制，然后粘贴，对吧？也就是说，我们可以把这几张图片复制上千个、上万个，对吧？这样的话，图片是不是就多了？啊，但是，图片虽然多，就是这几张，对吧？啊，那我们继续往下看啊。图片我这里大概复制了255个项目啊，就是用4张图片复制出来多个，对吧？然后这是我们准备好的图片，然后我们在桌面上右键建立一个文件夹，标注修改后，因为 MD5 码修改以后是需要保存到一个文件里的，我们留好，然后看这个软件首先浏览。需要修改图片的目录，就是我们要改图片的目录我们选择好这个图片目录，然后修改后的这个目录你要保存到哪里，对吧？那我们要选择一个保存的地方就是这个修改后文件夹，然后我们点修改后这样的话目录，对吧？我们就填写好了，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下面就是它的文件，对吧？
原先的 MD5 码啊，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它们所有的图片 MD5 码都是一样的，对吧？然后我们再看第二张，对吧？第二张的图片 MD5 码都是一样的，对吧？然后看第三张，对吧？会发现这个也是一样的，对吧？然后看第四张，啊，也都是一样的啊。我们一共就是用4张，然后复制出来200多个图片，对吧？啊，也就是说，你这一张图片被百度收录了以后，那你再重复的发，那你这张图片就是重复的啊，就跟你这个文章是一个道理的啊，所以我们需要给它修改 MD5啊，然后怎么修改呢？很简单啊，我们所有的这个目录设置完了以后呢，我们就点准备完毕修改啊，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啊，修改后的 MD5，对吧？每张图片的 MD5 码都变了。对吧？都不是重复了，对吧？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它已经保存进来了，对吧？这样的话就是每篇都是独特的图片，对吧？都是不重复的图片啊。然后我这个图片可以发2次，然后换这个图片发2次，对吧？然后再换这个图片发2次，对吧？这样的话就会避免一个重复的使用的一个情况了啊。然后这就是一个批量修改 MD5 码的一个具体操作步骤啊。然后文章配图内容呢，就是以上这些啊，反复观看多实操啊，增加记忆，成为习惯即可啊。过程中呢有任何不清楚的呢，可以联系微信66026699啊，我们这边是提供1对1指导的啊。好，这一节课就到这里。